哎，看洗衣机。行。好。还要多久呗？哦，好。好。洗快点。它就是脱水的时候撞桶咣咚咣咚咣咚响。洗可以洗。啊？洗可以洗。洗什么都正常，就脱水的时候。这到最后脱水的甩干的时候是吧？对的。那甩的时候衣服能不能甩干？除了响。也能甩干，就是它前半程它还正常，就到最后的时候，特别响。后来我又换了4根吊杆，吊杆当时换的时候蛮好的。过一段时间，这一段时间又不行了，又响了，咣咚咣咚响。衣服不拿，衣服不要拿。吊杆你自己换过了是吧？吊杆我换了4个新的。正好我衣服洗好。有声音，就是有声音。以前没声音，现在。转的时候、洗的时候也有声音啊。也有点。衣服不要拿，我再要用衣服来试啊。哦，这好。他那个。有点接触不灵是吧？不是，你手关掉了，当时那接不上电源。要等一会儿是吧？对，还要等一下子。一直都这样。我只要把衣服打湿就行了。水最少。就最少的。除了响，就是这个程序的话，随便你洗衣服的程序，能不能到最后能够顺利结束？都可以是吧？一切都正常，就是有点破洞。就是装。一开始的时候，它就是烘衣服，咚咚咚咚咚。后来现在绞衣服也有一点正了。也有点。换了吊杆之后好一点了。好一点是过了还不到1星期了，就是那个毛病。但比以前好，以前还啪叫的。以前没换吊杆之前，程序能顺利结束吗？都一直程序。衣服能甩干？都正常，就是响。就是撞桶。就是烘的时候撞桶。底下的大螺母松了。底下的大螺母松了。底下大螺母上次紧了一下。你用什么工具紧的？我用一个扳手。扳手没有用的。这个扳手紧这个要用专业工具的。对，我要调脱水。你调吧。脱水我们。对的，上次我把波轮拿掉了，我看里面的螺母松了，有个大的螺母对吧？对的。你用的就活动扳手紧的。对，活动扳手。它使不上劲。对。所以要用专用工具。人家有专业的，他肯定。对，它里面的那个扳手把那个长用不上劲。对。我使劲敲，我又把它敲坏掉了。不会，我不知道底下那个是铁的还是什么东西，我没敢使劲。是铁的。哟，那拉杆要没有坏的话，你换点更好干。这么多年也该换了那个。拉杆也没多少钱，几十块钱吧。拉杆没钱不行了，它一变形一变软。以前的怎么撞？以前的撞的跟小推车的砰砰尿的。像那个破手扶拖拉机一样，拉的响。可能那个螺母上次我可能没紧好。对，我刚刚摸了这个湿的，那个松的。我那个使不上劲，你这里有没有专用的？有没？我要回去拿。对了，它那个螺丝大，所以我这里面使不上劲。它松的不是太狠的，反正在手能捏得动。衣服少还好。也不好。它到最后就不好，衣服少就到最后就不好。他们说这2天有时候好一点，有时候刚刚那个丫头脚那一波的时候，不停这个还算正常的。今天有出现过吧？有，就刚刚。
就这里面的衣服吗？对，就还是这里面的衣服。还是这里面衣服啊？对。你说到最后是最后1分钟的时候吗？就反正弄的时候，对，反正也没看最后几分钟，反正就弄的时候。那就是这桶衣服的话，上一次洗就是这桶衣服。刚刚也是这件衣服，我其实又洗了一遍。但是声音没有现在我试的好，是不是？对。那现在这个声音倒。这个声音这个就已经正常了，你这个轴承衣服拿出来吧，这个轴承肯定也有问题。但是这个轴承就不要修了。我说你这个换筒可以修。来，到时候你懂，你来看，我告诉你，你手摸着这2个，能感觉到在晃动吗？对吧？这个螺母肯定松了。对，上次我搞了一下，当时好了一下，这2天又不行了。说明你没有螺母没有紧好。对了，没你们那个这么大的扳手。对。它使不上劲哦，你这个用电动的能使上劲，我那个在里边使不上劲。不，扳手我那个扳手也不是电动的，我是先把那个波轮拆出来。你不是上学了搞什么的吗？给你弄一下子。就好几块。我想让你帮我装一下那个监控。就我想。门外的。就这个，我想让它装在那个屋子的外面，就是阳台的旁边。南边？北边？对的，北边。等一下啊。看看松不松了？松了呢。又松了是吧？那，你自己来感觉一下。又松了。松了吧？对吧？对，又跟上次一样。上次我放在拧料的就是这样的，我紧当时紧好了，可能我那个。好，我回去拿工具。还是工具不行。我回去拿工具，然后你要监控是在哪里？这个。买的什么样的呢？球机啊？你看看。你连无线网的吗？对。门口的倒好装的，我想装一个在北边。他车子在楼下。看人家碰那个车子，上次还碰一下子。你那个这么大件。不是这么大，都是这么大，没有小的。几个摄像头的？就这样子，然后就这边有个钉子，然后可以这样。这个室外防水的，那你这个线要。你看这是防水的了，要不是防水的也不行啊。这个是防水的吧？他不懂。你买的时候有没有订单上面有没有写？啊，这还不防水。对啊，不防水下雨就会坏了。对，你如果户外用的话，肯定要买防水的。对啊。你联系一下客服。那这个估计不行吧？你问一下呗。你问一下客服。你手机呢？哦，他上次讲要做好防水工作。人讲做防水工作。那你这个买了几天了？他买了有3、4天了嘛。没到7天你就退掉啊？你问一下客服，这个好像没。但是要防水的，他就只能用4G 网，用。不用啊，你家里有无线网络呗？有。有无线网络也可以呀。就是。在淘宝上。换一个防水的。对，户外防水监控，直接搜这个，这上面都没有贴防水的那个标志，这肯定不防水的。你有的4代它就要防水，人家有的放挡烟结什么的，人有避雨的就在吃。我回去拿工具啊。你待会这样的看你在洗衣机不，你想你怎么把那管？他可会修的。冰箱我不会。冰箱不会。你这个好贴。是什么东西都有专业的东西。
还好，但是这个只要松一点点就会晃的。要拿衣服来试啊。衣服稍微厚一点啊，对。有没有这个厚点的衣服的？或者传单、被罩、四件套。嗯，可以。你那建模是带防水的？啊，那建模带防水。带防水的？那那我没带工具啊，这个要打冲击钻。啊，你没带。对呀，你这个而且水这一部分插头的部分要接在家里面，这一部分要放在家里面，这个可以放在户外。你准备装哪个位置啊？在这个窗台上面，应该这个线可以。卫生间啊？不是，就这个旁边。我看一下。信，你开一下门。我估计这个线肯定够长。这一段要穿在墙里面的。哦，这一段要穿在墙里面，这段要穿在墙里面。好，你来，让我一下。这下面是吧？这下面这个放在外面，这个也要在外面，然后这一段距离的话，你肯定要放在家里啊。这一段是不防水的。对。能看到哪？看楼下。因为我们楼下电源线肯定够长，就是看这个。那这一段要穿墙的，这一段要接在墙里面，要接在室内的。这个距离肯定是不够的。就是意思只要它上面有个空调那个管子能不能通啊？那个松树，就意思就是这样子，只要露个头在里面就可以了。啊，你窗户不关是吧？对，就是露一个缝嘛，露一个缝没关系的。你确定啊？这是北边，西北风。这个到时候刮风下雨的，这个你要考虑清楚。我想露一条缝。你西北风肯定会灌水的，冬天。对呀，冬天肯定会灌的呀。最稳妥的就是穿墙出去，这个线呢，这个接头直接剪掉，跟这个对接，要坐在墙里面。这样子，它是这样子的。我知道。但是这一段线要放在墙里面，要不然你这个线怎么出去呢？对吧？这个要打孔啊，打孔打一个穿线的孔出去。然后等会儿你看，但是这个它也得在室内。这个没事，这个在户外，这是防水。这个是防水的。万一会不会有什么风险？这个是它防水是防水。这个是防水的。也让我再包一下什么的。这个还让你再包一下？它就是为了以防万一，说包裹好。这个本身就是防水的呀，因为罩子它是
这个上面是全封闭的呀。啊，你不这样倒装肯定是不行的，这样装是可以的。你不行你就打个。这一段的话是要穿墙要打孔的。你打孔的话，那你就都打了，不行就打，你看看打哪合适。你监控装哪个位置就打孔就出去，线就从哪儿出去。主要这个线应该够长吧？不够，这个不够，这个头要剪掉了，剪掉了直接跟它接起来，然后从墙里面塞出去。你这个那个机器在哪里？哪个机器啊？就是你专业的机器。在家里面，也在家里面，这个要冲击钻。嗯。对，要打过墙的。就打一个。你这边正好有个拖线板，是不是？里面那边有插头。哪里？插头在哪里？在下面是不是？在这里，它那个线应该够长。反正有。哦，可以。这一段线可以用，可以接到那个上面。对。啊，这个两个接头直接对接剪掉，做在墙里面。你确定了是防水的啊？对的。防水的。然后你可以自己先把它。要不我先连上。对，先连上，然后注册一下啊。对，装你就自己慢慢装。反正跟我说我。你装一个打个眼大概多少钱？装监控啊？装这个监控的话，100块钱。这个就正常了。这个是希望能接受。那和以前切地方切的想的不对。你是哪辆车啊？我说你要照哪个位置？我就到这个楼上。照这边。这个带内存卡的吧？我是带内存卡的吧？不带内存卡。不带内存卡？对，它就是就是类似像网盘一样。哦，云盘啊？对。那你要购买套餐码是吧？也不用，它就装在里面。无限制的用啊？对的。波轮盘还有一个垫片没装，要把它装上。好，你把衣服拿一下。工具稍微收拾一下，回去拿冲击钻过来打孔，装监控。